来捞一桶岩浆，我要做一个地狱门，我去那边帮你拿出药水回来，好不好？好好好，这样有没有比较屌？有，超屌！我们会成为第一组用药水的吧？我还笑他们不会酿造，我也不会酿造，我也不会酿造，大家都过着安逸的地下生活。我们现在剩下的唯一的战术就是要先等他们自相残杀之后，我们才能出去。其实每一团都在等这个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这游戏会玩好几个小时，看起来超诡异的。有一区好多红石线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他们看到这一区已经不敢过来，太可怕了，太可怕了！居然有人用这一招，对啊，太邪恶了。我一定要做出一个地狱门吓到他们，因为我们是台湾人。他们一定是做，他们绝对不是做那个钻石镐嘛，对不对？他们不可能去做钻石镐的。对对对，他们一定是做钻石剑。我赌他们就是做钻石剑，绝对不会有地狱出现。在这个游戏里面会出现地狱是一个很神奇的状况。好了好了，我们要做出地狱门哦。上啊，我要上啊上啊，要吓死他们。但但哦，你们过去我就去不了了哈。不晓得哎，试试看。我要去哦，我要去哦。我看一下，我看一下。欸、地狱还蛮安全的，很安全的。我听到有你的声音，在上面哦，在上面，在上面，小心，小心，小心。先躲到这个洞穴里面。小一的喜羊去地狱超刺激的。不要叫，不要叫！你先躲到这兒，这里种树应该很好吧？所以我们要去把那个幻布带过来吗？好啊，好啊。等一下，那个 EO 有点危险，我觉得要铺一下石头。我这里补了一座墙了，应该很安全哦、喔。你们两个招到那边可以活下来，就天下无敌了。他们有说可以吗？对不对？你有问过吗？他们有说可以去地狱做酿造台啊。好好好好，不要以为我们作弊有没有？哎呦，来来来来，小心躲好！哦哦哦！不要，我们的那个状态是说被隐勇蚁杀死就露馅了，有没有？哎呦，快点被隐勇蚁杀死，小心跳进岩浆里面自杀，你知道吗？没有，他一打到就会出现了，他来不及做这种事情。啊，对，你都把你隔血了。我现在什么事都不敢做。这里堵的差不多了吧？这边堵的差不多了。后面有一只鱿鱼。果然是超困难生存。超困难生存。哎、欸，这样看不到了吧？再炸到就没天凉了。你们两个连亡魂都找不到你们呢，我没有办法去地狱啊，所以。哎、欸。消失的密室，对吧？除非有人发现这扇地狱门。你要种在这哦，种的好好笑哦，好有趣哦。麻烦，我不敢出去，刚刚外面有一只鱼也在看着我，我怕再往前走一步我就要露馅。熔岩球是增加力量没有用。哎、欸，我们要打死影影哎，怎么打？怎么打？这太难了，这太难了，绝对办不到的。我们有线，我们有线，线要几个才可以做工？三个。好，我只有一个，也没办法。好，我要先回去拿东西，把东西移到地狱。我迁居啦。哎、欸，回来是不同的地方哎、欸。哎、啊，哎、欸，这是哪里？我的天哪！真的假的？这边还有苦力炮，这边有苦力炮。我天哪！求了！我们灭团了！不会不会不会这么容易灭团的！你们在哪里啊？我们不知道，我们一出来就改变方位了。-300、-100嘛，你们现在坐标点可以看一下。哎、欸，正的哎、欸！正多少？-400、279。太远，超远哎！你说你是400跟多少？200多。对，400多，200，484，那就是500、300啦。哎、欸，超远呢！你们500、300真的，你们跨过了整个平原跟沙漠到另外一边去了。你们会不会超过游戏范围？不可能啊！
我刚才还看到边界，看到边界，不能在边界外面啊！边界外面会死，会死掉。对，我继续会涨吗？五百、三百吗？我还在飞，我飞好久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们这一队真的好刻苦哦。其实我这边还有很多铁矿哎，这里有很多很多铁矿。你们超远的哎，你们现在已经我看到边界了。你们等于从边界到另外一边的边界，你们穿过整个地图，到了斜对角。哦，好，好伟大哦！这就是快速道路。快速道路、哦。原来那个地狱是快速逃脱道路吗？你们在峡谷吗？没有。我这里有边界啊，我们真的在边界。在边界边边吗？真的很边边的边边，有铁矿还在边边外面挖不到。我在找你们，因为我也在边界这边。地图不晓得看不看得到那个、欸，拿不拿得到酿造台、欸？我的目标是酿造架啊。嗯。酿造架要酿造，回复药水要什么东西？你进去再回来会不会在不同地方啊？没有在同一个地方了。在同一个地方了。回复药水要什么？不知道哎、欸，我们对酿造完全没有研究。你们赶快去爬文一下。我记得一个是那个。哦，金西瓜是不是？这个难拿到吧？西瓜有这种东西吗？嗯，对，金西瓜加基础药水。金西瓜很有事啊，怎么可以哦？怎么可能？哪里有西瓜、啊？幽灵之泪。对啊，地图有西瓜吗？没有西瓜，我不找了。Fuck！ 啊！死了！啊！啊！只剩我了，我们自己灭团了。我只剩一个人了，秋风加油。好啦，我打算在地狱盖一个小屋了，漂亮的小屋，好不好？哇，那接下来的状况就是，哎，而且我看不到秋风了，秋风他在另外一个世界。秋风，我相信你可以带领大家获得胜利。真的。真的吗？啊，太惨了！我现在有点想跳岩浆了。那不用担心，我的东西没有乱喷，我东西在地狱。哪里？在地狱。你的东西在地狱？对。太好了吧？喷的太好了吧？为什么地狱门这边有一个铁剑？那个是穿过去的。哦，对，所以我的东西不会离你太远，就在地狱门那边。对。好了，我。我应该要盖一个在地狱盖一个小窝了、怎么会这样？等下阿斯回来就是啊，怎么了？你们发生什么事情？一个被空蜈蚣杀死，还摔死，一个摔死。我用小花纪念你啊，所以我没办法玩持久战。我用小花纪念你，哎、欸，这里还插不上小花，不好意思。为什么会有仙人掌这种东西？你都挨过枯宫的一招了，我也是千百个不愿意啊。有一个泥土，我想说，我上去看看那一个，我的上去看看的你的树苗长大了没？然后哎、欸，还没长大，往下一走，啪，就是这样。这里不够，外面不会长大了。怎么会这样？我们到底哪里错了？为了不要让我在这边走路也会损血，所以我也要挖好一点。有前车之鉴。太惨了，超级难过。我应该想办法去弄点钻石来。80分钟，所以啊。这时候就是要换我说再见的时候，接下来我们的最后的幸存者就是秋风，那我们就期待他，期待我能有一番作为，很难呐、啊，我已经开始对人生感到绝望了，怎么会这样？是啊，我觉得这个地图啊，他们不能这样设计，
我身上有好多剑呢，都是你们留下来的。来看一下美少女在干嘛。我不知道说些什么。我要去挖钻石了，我一定要挖到一颗钻石。想同心协力的分开的一起再往。美少女钻石全部都在地底下。我现在才工具升级耶。一集如果是二十分钟，他们第一季玩的九集，九二十八，180分钟，三个小时。铁剑一把在从高处摔落。哎、欸，又一个死了、哦，一个死了。哎、欸，我们慢慢接近喽、哦，慢慢逼近他们喽、哦。有逼近了，有逼近了，是阿神的仇人，是阿神的仇人，阿神的仇人已死，已死。红队的已经全部带着钻，几乎都带着钻石剑、铁剑在外面爬爬照了，太可怕了。所以他们就是要抓我们了吗？怎么可能抓得到？你的位置现在是全部人最难走的。你的位置、欸，可是我那个地狱门进去再出来就会到我这哎、欸。嗯，你知不知道？哦，你那个地狱门进去再出来哈。对啊，有办法破坏掉这个地狱门。我还要回去破坏，有点难哦。那个很跨整个地图，只对两个人在刻苦的活着。刻苦，哎、欸，他有金苹果。谁？你有没有看到？哪个？我看，那个 ES。谁？居然有金苹果哎、欸！在回血，回满了。哇塞！哇塞！我天哪！对，金苹果会回满，而且还多两格。不可能，怎么可能？他的金苹果特别设计过，就是你回满血以外，会另外再多两格血在时间内。从哪找到金苹果的、啊？他们应该是打到苹果吧？他们一直在外面绕啊，一直在打树，一直在打树。我们的 game 没有打到苹果，没有打到苹果，很酷酷的。我挖到鸡眼了。我觉得这。这有点运气问题耶。对啊，现在看到铁钉都不挖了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被僵尸杀死了。哦哦，蓝队第一个阵亡。哎、欸，那个美少女不行喽。其实非常不建议挖边缘底这一块挖过去，因为你看到钻石有时候不能挖会很难过。我没有要往那里了。有钻石不能挖。又挖到金矿了，太 OP 啦！为什么没有钻石啊？不行，我们要逆转胜。我是金队唯一的希望。看到小易了。金队唯一的希望系在我身上，给我一颗钻石，给我一个金苹果，好不好？那金苹果退了，所以他们现在血是满的。啊，我退掉了。太扯了。金苹果。永远的痛，为什么我们打了这么多就打不到一颗金苹果？对啊，我们打到为了苹果，搞到命都没了。哎，为了一颗苹果，五兄你现在好深，你现在就在最深的地方。我知道啊，我在挖钻石啊。觉得我不要载着你们这么多剑了，你们剑就好好躺在家里吧。我只要挖到钻石，我一定会做钻石镐，这样我就可以附魔了。钻石镐。你的选择跟别人都不太一样，你是以长久之计为目标，所以我要在这里比较安全，因为这里要两次转两次车，有没有？不行，我怕回来的时候会。等下这里有一个第一眼，太明显了，我现在还要假装一下，这个安三。Yeah.有一个第一眼太明显了，对，第一眼太明显了，安三眼躲起来一下。血迹，你还制造那个自然地形的形状？好好好，这样子，我就不相信这样有人会来。我继续去挖，等到我挖到，我再出矿坑，好不好？没有挖到，我就不出矿坑。这也是别人挖过的地方哎、欸，有点紧张哦。哦。我找到别人家嘞、欸，别人家，哦，对你那边有个很近的别人家，他里面都没东西哦。嗯，附近看起来是应该没东西了。他都带走了、欸，说不定就是红队留下来的遗迹吧。有可能。哎呀，那我这样不用挖了、啊，都被他们挖完了、啊。